好，所以美国对于全球其他国家的局势政局影响都这么大，美国自己本身明年也要选举，那当然他们要怎么样对选战有利，就影响其他国家喽。最新的消息是，美国众院启动弹劾拜登的调查，221票比212票，调查什么呢？当然就是他的孩子啊、家人啊，在他担任副总统期间，是不是有不当的商业利益？拜登只是说，共和党人不去做任何改善美国人的生活，集中在攻击我，时间浪费在毫无根据的政治把戏上啊，那是当然，因为现在民调的数字里头，川普都还领先他了呢哦。当然，以色列议题对于拜登政府来讲是非常沉重的压力。布林肯去了以巴冲突3次，那美国国安顾问苏利文预定14号、15号也要再访以色列，但是呢，目前还是没有办法结束加沙战争。美国想结束，但是他支持以色列的态度，还有没有办法让中东纷争真的以色列就不理他嘛？那也没有办法真的结束。问题是，那美国国内对于这样的方向跟趋势，是对拜登没有办法原谅跟接受的。例如，我们看到这个土耳其要采购的这个 F-16战机没有进展，所以他们转到中国、巴基斯坦联手研制的枭龙战机等等的。其实现在不甩美国的国家，好像在全球越来越多了嘛。包括南海，最近一直有一些不断的小规模的冲突。南海美中说斗而不破，其中中越发表了联合声明，在习近平重申到越南行之后，越南强调奉行一中，双方落实南海各方行为宣言，就会控管好海上的分歧哦，就不会扩大更多的冲突啦、争议啦，维护海上稳定。像这样的关系，在中非南海冲突就没有了，就没有办法这么的稳定，因为加拿大也加入谴责中国的行列，互相痛批啦。中国大使馆批他颠倒黑白，加拿大是谴责中国没有遵守相关的206国际法庭所做出来的裁决。所以当印度的军舰还去访问马尼拉的时候，非印还在南海进行海上伙伴的关系演习。显然，印度跟菲律宾啊、加拿大都加入了这个南海的可能发生的中美冲突吗？而《金融时报》报道，美国、美中的国防官员一直破冰啊，从拜习会之后破冰接触啊，已经恢复了对话，所以呢，一系列的高层军事接触进行谈判当中，而似乎恢复了参谋总长啦、上将啦这些阶层的对话之后，对于可能发生像陆战机啊几次迫近的危险性的动作，就强调接下来有可能回应说，好像我们已经回温了，却有可能又降温，因为又有类似这样的行动被指说是间谍活动，互相在指控当中都说自己是合法的空域等等的哦。那不只是美国周边南海这里，日本也状况不少哦。一再下探的民调数字里头，岸田文雄内阁改组想要改变，看看可不可以让民调回升，所以林芳正将出任官房长官，但他这个最新的调查一出来，内阁异动名单一出来，发现哇，安倍派全部被拔光光，都没有了。所以在这一次，因为安倍派有这个弊案相关被搜索调查，等于把安倍派全部清空之后，就救得了他的民调吗？还是接下来他恐怕民调跌破30%之后，也准备下台了？亮哥，我们从这个国际关系来看，美国马上也要选举了，抗中牌在国内一直要这样打压，但是在其他国家的影响力，尤其是以色列、以巴这里的冲突没完没了，对于拜登来讲，压力实在是太大了。我这次拜登被启动弹劾调查，不是跟中国有关啊，是他儿子啊，儿子家人，他儿子啊，对，这个事实上在上次选举，共和党就已经有人写过报告了，是啊，我认为应该是没事啦，因为他儿子确实做了违法的事情啊，可是拜登这种老狐狸不可能留下证据的啦，说什么他透过他儿子去赚钱，我觉得不太可能啦，啊，因为上次就查不出来啊。所以川普还是被打败了，对不对啊？所以这个就是闹一闹了啊。不过这个闹一闹要看我们拜登能不能沉住气了啊，不然会不会精神混乱啊？然后又做出惊人的事情，已经混乱了。我觉得拜登现在最大的问题是他的身体状况、身心状况，至少到明年3月之前要维持正常哦，不然民主党。真的有很多力量要换人啊，真的是有这样的力量啊。那可是如果是
弹劾调查，我认为应该不会成功那因为基本上参议院要2/3啊，那根本不可能过嘛。只是说调查过程中是要羞辱你，要凌迟你、羞辱你这样子新闻的炒作，所以我才说他这个精神状态要够强，扛得住那我觉得像这个加拿大又来搅局啊，这个事实上也没办法。我跟你讲，现在的问题在哪里啊？现在的问题是因为科技进步太快了，所以你虽然在24海里之外，所谓我没有进入你的领海领空可是我的技术事实上已经可以收到情报了。问题在这里所以你看各大国啦，就是要建立地盘，那个地盘绝对不是用领海领空当做范围的啦，因为现在的技术早就超过那个能力了嘛。你说美国的飞机如果真的飞到24海里没有进入中国领空不管是侦察机，那如果是轰炸机呢？上次还来了一个 B1 是可以装核弹那核弹随便射都几百公里那我就到你的周边那你怎么办呢？我并没有进入你的领海那你美国不是也用了一个概念叫自由航行，说这些地方我都可以来了那中国大陆现在是还没有开那么远不然早晚会回敬你啦。我就开到你关岛附近、夏威夷附近，以后就直接到阿拉斯加、圣地亚哥附近，你受得了吗？这个因为现在的武器性质已经不是24海里那种空域海域能够限制了，那飞弹动辄就是射几百公里而且还核弹头，对不对？那至于那个所谓的雷达的刺探你的各种军情的装备，那更是如此所以你美国老是用领海领空这种概念，那你怎么不飞去勘察加半岛看看？我说俄罗斯那个勘察加半岛，勘察加半岛有俄罗斯的核子潜艇基地，你是去看看，我跟你保证，你接到了50公里，大概就被击落了肯定的。这个就是政治嘛，就是军事嘛。结果你现在面对中国，你都在讲国际法的海域、空域的概念这个就是坦白讲，在这种情况下，你怎么建立军方的沟通管道，这都没用来不及。这个讲白了就是地盘的问题了。就你要不要尊重我是大国要不要尊重我的地盘那你也知道你的科技可以刺探到什么，或者制造什么样的威胁那是我还不够大我现在大概可以到你关岛附近溜达溜达了现在已经开始了进一步就到夏威夷去溜达溜达了啦。我认为未来就是这个模式了，就你美国要来是不是？那我就去了那只是看他能够去多远像俄罗斯就直接到阿拉斯加了，因为他一过去就是阿拉斯加，太近。所以那个美国跟俄罗斯早就说我们不要互相搞这种东西了。所以白令海峡那边规则就确定了，那个跟空域海域都没有关系，是实力的问题啦。那因为亚洲比较复杂嘛，那台湾跟日本都那么近那你美国就3不5时来飞一飞，然后军舰也开一开可是这个早晚是要碰到那个临界点的啦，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到最后还是比谁的肌肉拳头大了，真的是这样。是好，我们休息一下，更深入的讨论。马上你讲的俄国的美国的大选明年年底也要进行，11月嘛所以现在又开始进入攻防战了吗？在众议院的部分启动了对拜登的弹劾案，岳老师。这个弹劾案他真的要通过弹劾是很难但是我绝对不会像亮哥讲的那么轻松了。最主要我有3方面的理由那第一个的话，他的选择的时机。但是选择时机非常特殊嘛，就是说借着就是看着你拜登不行，然后呢就是明年马上就要面对，你看那个川普生气蓬勃的，在那一天到晚说他 Sleepy Joe， 那么讲的难听的要死，对不对？然后他就觉得很麻烦嘛。然后第二个的话呢，昨天通过的是赋予你调查的权利，调查的结果才要不要弹劾，那个才投票，就是这个赋予你，就是叫英文叫 authorize。你这一件事情本身来讲，它里面讲的理由就是说
拜登的儿子那个杭特拜登啊，就是说我今天上午的话呢，就听到讲说那个杭特拜登呢，跟人家在外面谈生意，他没有任何的非法行为，但他有一个动作，就是每次讲说，哎，我要跟我爸爸通电话，对，说这个不得了啊，这个让人家暗示就是说，你任何事情要通过要讲，就是爸爸是副总统的时期啊，这是借势借端。我跟你讲哈，你要听我讲啊。大家不要忘了，美国是一个宗教国家，美国人重视道德啊，这件事情有道德极大的瑕疵啊，让人家产生了无比的道德联想。因为对人治罪的时候的主要的原因就是来自于你怀疑他的动机，可能你不违法，但是你违背了道德的良善风俗。然后还有一点重要的是，没有人知道。经过这一连串缜密的调查的结果，会出现什么幺蛾子，你知道吗？当年的克林顿的那个希拉蕊·克林顿的话呢，那个电邮事件，就是在调查利比亚的大使被莫名其妙杀以后，才扯出来他的电邮事情，越搞越大，搞到总统都当不了了。对啊，这个是非常严重的事情啊，这件事情啊。另外有关于越南的这个情况哈，就大家的解读就是认为说啊，前不久的话呢，拜登给足了越南面子啊，什么全面伙伴关系啊什么的，现在突然下的话呢。现在又跟那个习近平好得不得了，大家要了解哈，这个越南本身是海岸线最长，跟南海的关系最深，但是呢，第一个它跟中国的地缘关系啊，他们交界，然后第二个的话呢，他们的制度关系是完全一样的制度，然后第三个的话呢，他原来的生活习惯跟我们就非常接近啊。初一15我到河内去的时候，他们烧纸啊，所以你要了解，就是说这个越南跟中国好的话呢，这关系是很正常的，我们要注意国际关系，就是要强调，就是左右逢源啊，是正常的事情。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以巴冲突没完没了，现在成为拜登的重要难题，马上要派国安顾问苏利文去访以色列啊，你有办法解决这个大麻烦吗？我觉得非常的挑战，非常的困难啊！因为从战争到现在，我们看到无数的拜登政府官员已经去过以色列不止一次。那现在这次是苏利文啊，国安顾问。那之前布林肯国务卿至少去了3次，拜登自己也去，甚至国防部长奥斯汀都去过。美国在做的事情很多，有一部分是穿梭外交，但这件事情啊，以哈战争打到现在，我觉得美国的姿态和立场其实很鲜明，就是挺以色列挺到底。你看，在外交上好多的场合，比如说在联合国安理会啊，美国不止一次是动用5常的否决权啊，就是一夫当关，一票否定，一票否决，万夫莫敌。那甚至在大会里面场合也是一样，因为大会是联合国193个会员国。那即便是支持以色列的国家数目还是比较低，但美国在这里面还是维护以色列，硬挺到底。那也包括很多，其实是包括武器弹药，这最直接，因为这个以哈冲突打到现在，以色列国防军在加沙走廊境内的攻击行动已经很久一阵子，所以弹药的消耗对以色列来说是重中之重，它当然需要美国毫无保留的支持。所以我们看到络绎不绝的。这个美国官员是用购买的，对，跟乌克兰是要送的，要送的还是不太一样，对不对？那我觉得，但是对另外一方面来讲，其实这个事情对拜登政府来说也是一个重大挑战，因为支持以色列，我觉得已经是拜登政府很明确的政策。现在看看这份民调数字 ，TBS 民调告诉大家，36%的民众相信侯友宜可以处理好两岸议题，而赖清德的相信的支持度2%而已。这件事情，这个话题显然是在蓝营里头相对被信任，柯文哲是18%，而其中没意见，其实也表示无法表态、无法判断的大概有2%。所以当政大的学生问两岸政策的时候，刚刚教授讲的什么直球对决呢？他就特别讲，我跟侯友宜其实没有那么国民党啦，也就是说，跟你们想的 LKK 传统的国民党啊是不一样的。那这个，比方他自己说，在凤凰主持的时候不喜欢共产党这件事情，还被劝说不要公开讲讨厌共产党哦。那这个是不是也是要跟年轻人有共同的所谓的共识或话题吗？而统独议题是中国大外宣，是赖清德现在持续还在打的抗中牌。那当然一下子说中共很危险，一下子说现在不会打了，很和平啊，没有要打。那赖清德11月18号才刚讲啊，他否认。习近平否认2027、2035有武力攻打台湾是干嘛呢？是打脸国民党啊，说很危险，这个是打脸他的概念。蔡英文11月29说，中共目前不可能大规模犯台，结果接下来受访的时候他又换一个说法啦，不是任何政党谁才产生中国侵略台湾的意图，就不是我赖清德啦，才会造成中共来侵台啦。他说也不是哪个政党啦，屈膝去跪去接受。
中国就会停止啦哈。所以统独、战争、和平问题，哎呀，其实都是中国的大外宣，那它不会停止犯台，所以一下子说会犯台，一下子说不会停止犯台，其实这就是变成一个话语上面的操作，那民众又该相信谁？而蔡政府是不是处在备战状态？这件事情呢，有几个事情观察，这个是今天来自于徐巧芯他们所开的记者会。美国议会所通过的法案里头主要的文字提到台湾的，都是要台湾备战嘛，包括派相关的人员到台湾来协助训练军事的演习等等的哦。那他们这一次的记者会指控的是谁？萧美琴曾经密会一个组织，这个是 SOA 啊。是一个右翼的跟军事战争密切相关的组织。他说呢，在驻美期间呢，曾经在这个跟海外发展民兵组织的 SOE 引进到台湾的各部门去合作联系。那有什么呢？SOA 过去包括了支援在乌克兰啊、叙利亚、阿富汗、伊拉克都一样，所以徐小琴就质疑啦。萧美琴引介到台湾来的事实查核中心啦，等等的名单啦，还有国防部啊、全民动员署啦，这些联络是表示我们也要全面像乌克兰啊、像叙利亚、伊拉克一样准备战争吗？有时会说，在这个引进之下的单位里面，还有消防署，还有卫福部表示。购买大量的外商用战略物资已经被揭露，3月就在进行，所以已经在偷偷备战了吗？是不是有什么所谓的情资，还是为了要达到一个要求的消费额？我不知道啦 ，KPI 吗？那大家在质疑这件事情的时候，民进党是不是有真的顾及到台湾的利益，还是配合的美国政府在做各种动员，或者是购买这个相关的物资？这就是大家质疑的问题。而赖办的发言人回应是说：“哎呦，这种聚会只一般聚会而已，国民党一再抹黑、胡乱开炮，不是实质的成熟社会应该有的作为，令人遗憾。”那他有没有回答？有没有实质跟我们的台湾这些单位合作，都已经引介到官方机构的合作或采购的时候，那就不是只是一般的聚会而已咯。那么，所以美国介入过去的记录里头，在国家内政可能发生战争，然后后来又跑掉的记录斑斑可数。例如1975年越战，在西贡接驳人员撤离之后，越南大家知道发生什么事？更是大家印象深刻的、忘不掉的是，2021年的8月16号，美军匆忙连夜撤离阿富汗啊，民众吓得害怕的，还攀上了这个飞机起落架，结果活活的被摔死。那么台湾这个画面想要发生吗？那么萧美琴密会的所谓被形容叫做战争白手套，赖清德知不知道哦？其中国安会议这个事情，赖清德知不知道？过去呢，在所公布的画面，不管是蹲在地上的啦、国安简报啦的画面里，一次都没有过赖清德。赖清德知道这些事情吗？而像以过去乌克兰到发展到现在的这个趋势来看，泽伦斯基是不是失去了美国的资源？从国会部分不愿意给他继续援助之外，拜登有一句话还透露出了这个立场的转变，例如呢，过去他说美国会力挺乌俄，不管多久，他都会一直支持下去。但是今天他说，美国会支持乌克兰，能多久是多久，英文翻译过来。所以一个是不管多久都支持，一个是能多久就多久了可能显然在国会部分也没有办法取得预算跟支援的情况之下，是不是也对乌克兰没有办法再继续挺下去了？援乌跳票，华府智库探啊，你们这样子的话，如果一再的对乌克兰的援助，因为泽连斯基又去了这个第3度到了华府去访问，一样得不到他想要的。智库就说啦，你们这样做的话，台湾会怎么想？日本会怎么想？国会会怎么想？韩国会怎么想？所以国会正在摧毁的是美国的全球领导力。亮哥怎么看在两岸还有战争这个议题上面啊？如果说 SOA 真的代表的是台湾跟美国配合的状况，台湾也正在备战了吗？不，你去看国防预算啊，比如说我们的军医院都在扩建啊，你去看那个内湖3总你就知道了，在扩建啊，军医署也在扩建，那是干嘛？就是认为作战会有受伤的更多的士兵要后送嘛。事实上 SOA 就是美国精神啊 ，Spirit of America 啊，那它本来就是由退役的军人啊，还有方方面面的，就是地方参加有一些这个民间组织的人共同组成的啊。
那协助到各地的战区做后方的支援这个尤其是医疗后送，然后要组织，就是类似黑熊部队那个什么做后勤民防那这个，所以你说萧美琴接触 SOA， 是让我一点都不惊讶，因为你去看今年的国防预算，军医院就在扩建所以我们自己都在准备啦，只是他没有大声告诉你可是懂战争的人都知道你是在干嘛嘛，你就是在超前准备嘛，怕到时候会有大量死伤嘛，那后送要后送到哪里，对不对？那他不是也说各个希望民防能够有更多40岁以下的人投入因为我自己选举我知道，我现在去跑民防的团，那大部分都55岁以上的那参加民防的年轻人很少嘛，没错所以黑熊部队就成立了嘛，所以沈伯洋就被赖清德相中了嘛，就是这样嘛，就是他们就是希望民防组织能够有更年轻的人投入，让他是做就是战争的时候的后勤、医疗的后送或者是必要的人员的教育培训大概就是这种工作啦。SOA 就是美国最有代表性的这种组织了所以你去想嘛，我们的后备军人都跟美国的国民兵对接了，所以我们要壮大民防跟 SOA 对接，这有什么奇怪？所以这个是同一个逻辑啦，就是全面都在对接那简单讲就是帝国确实在快速的打造自己成为第二个乌克兰就是这样自己主动打造，自己主动应该是说美国有这样的提议啦，那我们就接受了他的想法那萧美琴作为驻美代表，当然要使命必达嘛，做好战争的准备。这个一定是国安会要求总统府交办的啦，一定是交办的啦所以这个就是你可以看到，事实上他们揭露的资料就更证明了民防组织也在跟那个美国的对方的后勤的相关的单位在接触那然后这个我们的后备军人也在跟对方的国民兵在接触，然后美国的这个训练官一般士兵的训练教官也来了200个那明年义务役的第一梯嘛你到时候就会知道美国训练士兵不是开玩笑的，他们都是玩真的至少我已经看到54周的课程的啦真是有够硬我跟你讲，真是有够当蛙人来训练，非常硬因为学生们、同学们要有心理准备。我自己是陆战队的，是陆战队。我们受训3个月，已经算相对硬一点了。那个8周是一开始，然后接下来就下部队，他有部队训、基地训，还有联合演训，还有专精训。后面这个8周之后54周，还有48周、46周在等你很硬所以很高兴我们台湾即将有一批强健的男儿要诞生了。严厉的训练即将展开，但也代表着台湾已经越来越迈向可能战争准战争的状态吗？教授完全同意亮哥讲的，因为实际上我今天上午才听到 BBC 最近有个 podcast 是访问了路上2个年轻人，一男一女。就是问到钱，他一开始的介绍就是在台北某个地方有那种战后的临时避难处置，叫大家去参加演习。我当时一听，感觉上好像是在讲贝鲁特一样，后来才发觉是在讲台北。我跟你讲这个实际上的话，里面的每一件事情，因为我今天上午参加节目，跟一个老美蛮有名的 Ross 在一起的时候，他讲说美国人对于台湾没有战力。他觉得是美国人非常失望，而且他讲了一个笑话，20年就这样子，就是说美国的顾问来到台湾的时候呢，他们在到达台湾之前，以为台湾的部队像是以色列一样，后来才发觉是巴拿马。这个是因为他这个比喻他这个比喻非常精准了，因为巴拿马就美国入侵之后1天都不到时间就那格雷内达就已经就垮掉了嘛，对不对？所以说那个时候呢，对于美国来讲的话呢，你跟我买武器的时候呢，光买不行你自己要训练，你自己训练不行，美国一点信心都没有。你这边的军心涣散，美国不准许这样子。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我为什么同意？第一个，我很同意，就是说是这个萧美琴本身来讲，代表反正又不是他打仗就别人去死了，跟他没关系对不对？然后第二件事情的话，美国会觉得说你要挑起来，但是大家可以看得出来，包含中东以色列在内，那
那个乌克兰更不要讲，美国人完全没有出兵哦。你要记住哦，美国人本身来讲，知道一旦有美国出兵的时候，他就停不下来哦。所以阿富汗给他教训，越南给他教训，就是非常非常深刻的。所以美国基本上绝对不打没有把握获胜的战争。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在台湾这边呢，让台湾能够不断的提供你武器啊，让你这边来讲呢一片焦土。然后第三个部分，我必须要强调哈，就是说是。我们通常1969年的时候，江南路有一条歌啊，就是对吧 ？All we are saying, just give peace a chance。就我们讲了这么多，请你给和平一个机会。你看赖清德讲这种什么话啊？他自己的话呢，你要强调，我建议所有民进党，包括林非凡在内，全部签下来，美国第一批入伍，然后美国那什么54周是吧？那是我看54天还是54周的一个训练啊，比较硬一点的训练的话呢，他马上参加。为什么呢？因为我就讲明了，这不要打仗啊，开玩笑。我觉得当巴拿马人没什么不好啊。我愿意啊，我为了要和平啊，我就不要这样子啊，对不对？所以说你今天的话呢，逼着台湾人要上战场，你凭什么？你什么资格？你怎么这样来拼？而且你又不把这个实话说出来。那 BBC 那种讲的事情，最后台北哪里有这种战况？你刚刚讲到那个军医院的扩大，那还得了？那个剩下的人，那基本上的话呢，断胳膊断腿的那样子情况送下去也是个废人呐、对不对？那你这样子的话，你良心何在啊？你到底是什么理想让你这样子认为啊？啊，你心里要搞清楚啊，这是人家生的骨肉啊！你怎么讲？我们现在讲话，如果说是原来赖清德讲的很好啊，义务役的都不用上战场，对不对？你可以拿着赖清德话对老美讲啊，你少跟我来这一套，叫老美滚蛋！你什么叫我上战场？我们总统候选人呢、他的候选人时候讲义务役不用上战场，你们自愿意活该，对不对？而且你自己愿意打仗，理性的什么的，我觉得这件事情讲起来真是荒唐到极点，又骗。然后又唬，要拍美国人马屁，又骗自己的人，你这个算什么东西呢？对不对？所以说你在这种情况之下，萧美琴现在她自己完全做这种事情，跟着什么 Spirit of America 接触的时候，她只有一个目标，就是在美国人面前显现台湾人很勇敢、很敢打仗。台湾人什么时候勇敢要打仗？我不晓得你从哪里来资料。据说你对台湾人不太了解，对不对？显然，因为台湾的很多民调里面都显示，台湾民众觉得不会打仗，因为选举话术是这样啊。赖清德、蔡英文都告诉大家，其实选我不会带来战争，我会和平啊。而且老公现在目前不太可能打台湾，实际上的作为却好像是另外一套。我觉得就是神也是你，鬼也是你，这怎么说？因为我记得在没有多久之前，这个政府很多的资讯说台海非常的危险。有很大的一些冲突的可能性，所以要大家准备这准备那。但从这1-2个月也有一个新的说法，对，也可能跟选举相关，就是说大家安心，不用那么紧张。那到底哪个是真的呢？你不能刀切豆腐两面光，永远往自己有利的方向前进嘛，去讲，对不对？那刚才有个民调显示说 ，T 台的这个民调认为说，36%的选民认为侯友宜最能够处理两岸关系。那老实说，我觉得对这样的民调结果也没有太意外很合理。因为其实如果大家仔细回顾一下，在9月份的时候，侯友宜不是在这个外交事务期刊就有一个很明确的他的一个政策，3D 大家已经是耳熟能详，对不对？而且这3D 顺序很重要，第一个是贺祖。有实力才有和平要做很多事情。那第二个是两岸之间的对话，因为总是要稳固两岸关系，要尽一些努力，而且是从功能性的，这种人民对人民的，把气氛弄好。第三个才能够降低风险这3D 讲的其实非常非常的清楚，而且到目前为止是还蛮全面。再加上礼拜一有所谓的这个国防外交的一个政策的一个说明，我觉得基本上已经是非常非常全面。当然也可以看到，另外一个阵营马上就会有一些批判，几乎是无缝接轨。但仔细看，我觉得有个最大关键，他怎么讲？他说，因为侯友宜提出说，在就任后10个月要提出国家安全战略结果另外一个阵营的就讲说，其实我们都有了。2017年 QDR 4年期国防总体检就有讲对未来国家战略的规划。但是 QDR 怎么可能等同于国家安全战略？国家安全战略是最高阶的指导原则。是统摄国防、外交、经济、能源等等。QDR 是总统就任之后对未来4年国防政策的一个规划、一个愿景。这两者都如果分不清楚的话，那如何能够去批判一个到目前为止我看来是最完整陈述国家安全，还有包括国防跟
外交的一个战略的候选人。观众平安，欢迎收看 TBS 新闻大白话，我是王浅秋。这节跟我们一起讨论国际以及国内议题大白话的来宾，第一位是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亮哥，大家平安。台大哲学系教授苑举正老师，浅秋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淡大战略所教授李大中老师，大家好。民调好多哦，我们赶快再来看一下各家的民调，最近数字一直在公布当中。其中呢 ，TBS 民调昨天刚刚公布出来，这个数字是赖清德领先，但跟所谓侯康配的差距已经在缩小当中。柯文哲19个百分比，在ETtoday的民调里头36、32，差距4个百分比。如果再看看另外这一份民调里头的数字，差距的是大概3、4个百分比之间，都是大概3到4之间。不好意思，第一个是美丽岛，第二个是 TBS 哦。所以在3份民调的趋势里头，都发现两组人，也就是赖萧跟侯康配的差距，都在慢慢拉近当中，低于5%。当然啦，也有说内参民调啦。朱立伦说，我们内参民调现在已经黄金交叉，赢过民进党了啦哦。但赵少康形容哦，每天党内都会做1000份的市话，500份的手机，目前看起来趋势不错。但无论如何，年轻选票被认为是决胜关键。在年轻选票，美丽岛的民调数字里头，赖萧配上升，侯康配下降，柯颖配上升，所以这上升下降之间，大概这几份民调都可以有个趋势，就是说蓝营在20到29岁支持度里头是相对最差的，而互相转移好像都在这两组候选人之间。如果柯颖配拿不到，给了民进党，民进党拿不到，就是给了柯文哲，是这样子的一个趋势吗？而2024如果要政党轮替，投给在野党的话，根据美丽岛民调的数字告诉大家，大概有40%。希望政党轮替会因为这个原因去转投民调高，也就是弃保效应会发生吗？40%的民调是这样子的哦。那刚刚暐瀚刚离开，这照片用得很帅哦。他说他开call in的时候呢，几乎呢以比例来算，也有8%会在最后时刻选择做弃保。当郭台铭当中可能扮演的因素里头，当然这几天很多人帮他发言说，最后时刻他会站出来。而这个关键是帮谁站台？是帮侯友宜吗？柯文哲当然形容说没有啦，柯文哲讨厌朱立伦，所以应该是谁会赢就会支持谁。同样是前面所提到的所谓弃保效应，而赵少康昨天进校园去演讲的时候，特别强调，如果当选了副总统之后，要力推内阁制，这是他的保证。而如果说他当了1年之后没有推副总统内阁制的话，他的副总统可以辞职不干。我想这一点是针对现在很多的政策提出来，8年之后都跳票嘛。那要强调他讲的话是算话的，这是他的一个说法跟学生所做的保证。那柯文哲在做什么呢？他现在左打右打，几乎蓝绿都打，而其中每日一问要问赖问侯，那对方很多人都不回应了哦。那柯文哲说是心虚吗？还是无法提起回答人民心中的疑问呢？那至于违建，当然打得很凶，蓝的啦或者是白的啦，通通都在攻这个哽咽的赖清德。他认为啊，如果他现在都违建都不肯好好处理的话，那就表示这个人当了总统会变独裁者啊，因为根本没有反省能力。民调数字我们继续来看哦，还有在另外一份民调里头看到的政党民调的支持度显示什么呢？就是在不分区可能分到几席。如果政党支持度越高，当然就在立法院的席次上面，现在所展现的会不一样。这个趋势就有意思了，几乎在这个政党支持度的部分，都是国民党领先民进党。以这个差距来讲，几乎跟现在各地区所做的单一的民调都是一致的。也就是说，在国民党区域立委到不分区立委的选情似乎都比较看好，其中也包括了3立啊、静电视所做出来的调查哦。而立委民调支持度在区域的部分，同样的也都是国民党领先，而民众党可能有到20%，低的话可能到8.5个百分比等等的哦。那所以现在国会是不是变成民进党最担心的所谓分裂投票的问题？民进党的支持者会不会总统、副总统投一个政党投一个，区这个立委投一个，不见得都投给民进党，民进党会变成在立法院的少数政党吗？那秘书长许立明就很紧张啦，赶快说，哎呀，就担心如果韩国瑜当选立法院长，对亲中的态度如何，全力打韩，其实就是应对了他们现在目前所发现民调趋势上政党比例票啦、立委的区域立委啦，都有点不妙哦。其中林飞帆也打呀，
林非凡列3个第一，拒韩国瑜啊等等的，这显然都是冲着韩国瑜而来。韩国瑜怎么回答？听听他的谈话。民进党贪污腐败，我就不要再讲了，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讲。现在民进党宣称这是27年来最廉洁的政府，我都怕他们睡觉做噩梦了，真的会做噩梦。为什么他们一手打造了民进党，过了37年，怎么腐败到这么严重？民调数字亮哥这么多家看起来，民进党会做噩梦吗？我目前的民调大概分成2类啦，一个就是 T 台、美丽岛，还有三立今天也公布一个民调，那都是2大1中啊，就是很明显就是赖清德跟侯友宜在争夺了啊。那这个柯文哲大概是还没到20啊，大概是这样啊。那可是你如果去看汇流啦，还有镜新闻啊，那就变成是2、3名麻一花，大2中，一大2中，事实上就是赖清德最希望看到的局面。没错。那可是我是比较相信前面那一类啦，是2大1中啦啊。那2大1中，国民党就会比较麻烦，不是民进党就会比较麻烦哦，因为他永远都要防到最后，就是你刚刚讲黄伟汉说有转向投票的问题啊，或者说我们讲分裂投票啦，就有一些人还是这个立委不分区是支持民众党，那他会跑去支持，就是我们叫做在野党的多数啦啊。这个在野党的多数，事实上如果美丽岛做的民调，大概都只有38%到39% 的人愿意这样做啊。那38到39，你如果用侯友宜的民调来看，侯友宜的民调，因为今天最新的民调它又掉下来了啊，那大概只有29点，接近30了啊。那反正大概就是这个数字啊。那民进党当然会去算啊，因为到目前赖清德大概也是35左右。那如果有38、39的人愿意在最后关头来做选择，那他就很累了啊。那我还听到另外一种声音啊，就是说在地方上尤其是南部啦，有一些人立委是要投给民进党的，那可是他的总统不一定会投给赖清德。分裂投票，对，就分裂投票，分裂投票有2种，哦。不，事实上现在的民调有一个很奇怪的现象，这个事实上不管是哪一个党都要注意啦，就是并没有很悬殊的领先差距啊。比如说蔡英文2020年他在台南开出67%啊，然后在云嘉南这样以南啊，几乎都超过60啊。这个现象今年绝对没有啊。我认为赖清德现在就是阿弥陀佛啦，就是可能在高屏会开得不错，那高屏大概也只有就是大概破50这样啊。哦，他在台南啊。他那个林俊宪是帮他吹牛了，说要开到60了啊。可是你去想一想啊，这个谢龙介跟黄伟哲选市长是43比48啊，得票这么接近。然后黄伟哲第一次选才38啊，你就可以知道台南的盘已经在变化，已经破了，在破，就它不是一块铁板啊，因为第一次就是黄伟哲碰到一大堆对手嘛。所以他才分到38%。本命区也赖清德的，不，因为你如果够强，怎么会有人敢挑战你呢？表示他不够强啊。那可是这个已经很久了，到现在都已经这个都已经多少年了？都已经大概5、6年了啦。就是台南变成一个这个破碎的地方啊。所以比如说王定宇他那一区，就那个里长就跳出来挑战他，所以陈以信不是完全没有机会啊，就变成这样啊。就变成萨卡鲁嘛啊！我觉得民进党事实上这次我去看各地立委的竞争啊，我看距离在5%左右的以内的，我看大概有14个区了，非常的可怕。这么准啊？非常可怕，不就是很近啊？我知道你的意思。就一翻就不小心就过了，就没了。所以最后那一个礼拜的那个氛围就变得很重要。是那所以。可是侯友宜也有一个地方他自己要注意了，就是说他的新北赢得非常少，然后台北市是大输啊，这2个地方都是国民党执政的。黄吕锦如说赢
内参民调，你去看民调，对，不同的民调基础。我跟你讲啊，对桃竹苗是明显是赢的，不管哪一个民调都桃竹苗都是明显是赢的，可是你台北市就是输啊，这个实在是没什么道理了。我觉得这个是蒋万安啊，或者黄礼锦如这个主委啊，可能要对那个督军作战基层的操兵要做最后的努力了。那侯友宜新北如果没有大赢啊，你怎么去补南部输的票？所以他新北一定要去操兵啊，因为新北人数很多那新北加北市，新北加台北整个开出来的票不得了啊！事实上，你如果在这里没有赢一定的数目，尤其是本命区，你会盖不过高屏中南部的输。对，就是尤其是嘉南、高屏啊这几个地方没错你所丧失的票，对，选情瞬息万变，尤其这个每一家民调的数字的差异，其实就看出来，现在随时都可能会翻盘，会有变化。那大家都在关注这当中这么多不同民调的趋势。我是学哲学的，我比较喜欢做质性研究啊。我对民调的话呢量，化抱存的一份质疑啊。但是我们亮哥他基本上读政治学的嘛，就是属于这个量化研究的啊。我这个感觉上呢，听他的讲话的内容呢，我觉得，我在这边可以讲，因为我平常跟年轻人接触嘛，上课的关系啊，就是接触比较多。那我本身的话呢，是一个在台大比较具有指标性的人物啊，因为我立场鲜明嘛，对不对？亮哥还记得吗？对不对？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我觉得呢，我这学期上课到目前为止，我没有遭遇过学生任何的挑战，或是出现任何的不一样的想法，没有经过。有的时候的话，都知道了才来选吧。有的时候我来故意制造出一点这种好像那个言语上的话呢，因为我觉得年轻人整个当中，我自己观察到了一个重要的结果，就是说现在的年轻人的素质很高，他们所有的年轻人都是以都会人士自我期许，然后他们的话在民调当中是问不出他们的倾向的，他们绝对会是到一段时间以后会产生不是产生弃保效应，就是说他们极有可能就干脆不投票，做不了决定，或者说是的话呢，经过，但是现在的话呢，家庭啦、学校啦，影响力都几乎都不大了。同才之间，影响力非常大，所以说呢，你这个其实是可以问出来的。我觉得最好的方法，赵德康的方法，到校园内跟学生直接面对面谈，你有什么问题你说出来，对学生来讲，有1/3人会相信。以往国民党就是躲躲藏藏的，只会搞这个权贵交易，现在的话有赵德康出来，我觉得这个方式虽然呢，我觉得这个效果有限，但是他基本上能够直接面对。因为赖清德来台大演讲的时候，被学生问得一塌糊涂啊，对不对？然后那个柯文哲跟学生演讲的时候，学生非常喜欢他乱讲话，但乱讲话能治国吗？我们开玩笑，对不对？好，另外的话呢，还有一点，我觉得非常重要，因为我本来的话呢蛮忧心的，因为毕竟我们跟亮哥不能比啊，亮哥是跨越全台湾，我们是一个小族群啊，对不对？所以说呢，感觉上就是，但是你提到新北市跟台北市，我可以跟你担保，这个侯友宜在新北市的确，因为我最近到新北市的那个政府去办一点事儿那个他的这个影响力的确，我一直认为他的新北市是他的根本，这个事实上也如此嘛，对不对？然后另外台北市的话呢，在台北市我所认的人就是包含就是属于这样子，整个属于台北市的都会人口当中。基本上像我这样子蓝营归队的人是占多数的，至少我们台大哲学系的同仁们彼此之间的话呢，大家在开会的时候，每一个人不管是交换眼神啊，或是传递纸条啊，或是大家表达立场啊，都一样。所以说你在这边可以看得出来，这个是的确是有得一拼。因为刚刚李老师问我说要我怎么看，我说有得一拼就不简单了。我原来觉得根本没希望啊，现在觉得每一天都活得很有希望啊，对不对？为什么会每天都活得很有希望呢？感觉到士气起来了。我自己长这么大，从来没有见过在野的势力集中大团结，这么团结。而且我们要非常感谢游锡堃啊，因为这边还在讲到的什么韩国瑜不能当立法院长，那民进党的立法院游锡堃不要廉耻，我最高兴啊，活得跟动物一样啊，对不对？我期待已久啊，活得跟动物一样。你这个骂我是猪，骂我是狗，我猪能干的事，我狗也能干，光荣是吗？对不对？不是、啊。游锡堃讲的这一件事情，基本上已经冒犯了我们整个文化的基本价值。我相信电视机前面的观众的任何一个人都不敢讲出游锡堃讲的那种话，还什么民主时代主权在民天赋人权，你懂什么呀你？你读过什么书啊？有没有？是。再讲一句哈，人有道德意识是直觉，你连基本上人的直觉都没有。所以这是已经是挑战基本价值，才会说，是不是连这个区域立委的部分，政党支持度产生了蛮大的质变嘛？
我觉得政党制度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观察点啊，这里面也牵涉到，我觉得这一次国民党所提的部分必须名单，普遍上来看真的还不错，尤其是对比于这个民进党所提的这个人选，专业程度，而且比较没有那种所谓的分赃的感觉，还不错。我想补充一下刚才讲那个年轻族群，因为现在是感觉是兵家必争之地。那我自己认为说啊，从旁边观察，这个侯友宜跟赵少康大概是有蛮不错的默契跟互信，这个分头这个分工啦，分进合集。那侯友宜大概就是全台走透透，基层接触，而且会抛一系列的政策。那至于赵少康现在赋予的重要任务，当然进校园，而且会进政大，接下来我就不错，对我觉得大概我嗯看了一下这个整个，我的感觉是大概用16个字啦。知无不尽，言无不尽，知无不言，有问必答，直球对决。我觉得这个是蛮重要，因为国民党的确包括候选人可能会在年轻人中有个刻板印象，保守或是老迈。有没有好好回答学生？要回答，我觉得就是很诚恳面对，而且我觉得年轻人其实，在言语间其实完全不用讨好，你就把你所想的很诚恳跟他讲。现在如果我当选，未来有什么不同？就是想我一个全新的菜单，而且我告诉你，假设选我，菜单不同，而且我有能力把这盘菜煮好，端出来给你。那年轻人自己会去判断，不强求，但是会有一些同侪效应，会有往后扩散。这当然需要时间，但是假设透过未来20几天有更多场，我觉得效应会慢慢出来。那我再补充第二点是，当然这次的选战，很多人定位为是战争跟和平，但我觉得远远不止啦。意思是基本上我会认为说是一个死气沉沉的8年执政，跟未来有希望的、有翻转的、有改变的未来。因为毕竟执政8年会有一些蛮多地方是太阳光照射不到的，检验了吗？是要被检验，要被改革，才有办法把这些不好的事情摊在阳光下做得更好。我觉得这一点其实是要诉诸于改变那种可能性。感动，我觉得这是除了战争跟和平之外，我觉得第二个重要的指标。之前我们谈过太多次，经济、政治，还有经济民生、政治跟安全，到底这8年我们得到的东西是什么？我们还愿意再来4年、再来8年吗？不管是房价、贫富差距、薪水越薄、政治亲民、民主倒退，我觉得最让大家诟病的地方，可能是我觉得还是8年，毕竟就慢慢出现执政心态上的傲慢。我觉得不太常看到在国民党执政时期会有那种官员反质询立法员状况。阿波利西贝安诺，而且封存30年所有对，的国家真的是很夸张。机密资料而且再怎么样，你也没有看过去关新闻台的吧？但是这些国家机密也没有看过说号称独立自主的独立机关，感觉起来完全不是独立机关呐，完全是反。所以还有台海安全也是，我觉得都是在做很多的大内宣。我们下一题就是要讨论台海安全。对。